大家好，我是陈哥，我们今天继续主播讲事中文版。今天的话，我们继续来玩春节活动啊。昨天的话玩那个叫大富翁吧。我自己的话又抽到了一个熊果啊，这样的话，我们现在的熊果碎片是有八颗了吧，或者8张碎片啊，我们只要再获得2张，我们就可以解锁这个熊果了。熊果。现在已经8张了啊，所以我们今天继续玩这个大富翁吧，争取把这个活动玩好，我们就去玩那个无尽模式啊，破罐大师的无尽模式。这里无尽挑战啊，今天的话无尽挑战又来了，这个已经签过了呀，然后是这个我们先去把可以领的奖励领一领啊。这个是哇，我们现在好多钻石，这是30块钱买的啊。我们现在大概有2000的钻石了吧？然后这个红包，不是还有个开红包的吗？没了，没了啊。我这个缩小紫罗兰也可以领了，还有5天啊。这大剧院的话还有3天。这里。行吧，我们今天也许就可以把这2个碎片全部获得啊。行，我们就开始吧。这里1、2、3、4，哎呀，怎么是5啊？哎呀，如果刚才是那个4的话就好了。又是这个渡渡鸟啊！渡渡鸟，我们不要着急，反正这是没有时间限制的啊。这不能走那个地方，走那个一旦出来我们就没时间反应了。可以啊，我先看一下，我不着急过啊。这边可以，等下一个伏兵啊。好的，这样的话我们就过来了啊。这里要通过4只啊，哇，这个大嘴花，先不着急，我们先观察一下。哎呀，咋就这么难呢？过，可以了啊。这样的话过去2只了。这里再来啊，不要着急，可以，就现在，又过了啊，只要再来1次就好了，我们不着急啊。这节奏只要把握对了，其实就简单了。好的，下来。哇！我们现在钻石多花个10块钱，我今天一定要挑战成功啊！我就不信这个邪了。等下一块。哇！终于挑战成功了，好吧？渡渡鸟历险记，为了获得这一颗剧场币不容易啊！这节奏，下一次我感觉如果再碰到这一关，我就不需要花这个钻石啊，因为这个节奏已经把握住了。这里4下，1、2、3、4，可以啊，获得4个剧场币，再来个2、4。1、2、3、4，后退不知道退几步啊？3步，
2步、4步、5步、6步。这个我们这里是20剧场币呢，还是2枚呢？如果是20枚的话，赌一把吧。石头啊，居然负了！我的天！这样的话，好气啊！如果是剪刀的话，就好了。我们为什么不剪刀呢？如果是剪刀的话，我们就可以，剪刀的话，我们今天可能就可以把这个熊果的碎片全部收集齐啊。行吧，行吧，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啊。哎，西瓜呢？冰西瓜呢？哎，怎么都给我们萝卜？哇，用一个，用一个。怎么不给我们植物战士啊？没办法，我们只能用一个战术黄瓜了。本来我想先把2边造起来，因为每次2边遇到的危险都比较大。因为中间的话可以种西瓜，没想到这个西瓜迟迟不来，弄得我们好尴尬呀！好吧，这下子好了。不过没事，我们现在钻石多啊，花一点也不是特别所谓了。对，再来，中间这三行的话就不需要管它了啊，有那个冰西瓜，我们只要守住2边就行了。好的，然后是最后一波。好的，这样的话就挑战成功啦。反正这个熊果我们一定要获得，就算到时候次数不够，我们花钱买都要买一点啊。我们的目标是一定要成功。再来吧。现在我们还有6步，这里是1步，哎，可以啊。然后来个2步、4步。1、2、3，怎么又后退啊？不知道退几步啊？又要打这个？哎，又是这一关？哦，好无聊啊！这次的话我们留个葫芦啊，留个葫芦，不然的话又要用这个战术黄瓜了。我们先看它哪里出来，我们就要先种哪里吧。前面种个萝卜，阻止它过来。所以这样的话应该就很稳了。这样的话应该就没问题了啊！来来来，
这萝卜好搞笑啊！拿一个小萝卜，它其实它攻击力是有，但是很小很小啊，攻击力可能就一点点了。好的，最后一波来喽！我们给这2个葫芦能量豆，让它把好的，这样的话就搞定了。又是一个剧场币啊！哎呀，这4步的话，能不能走到这个位置啊？我感觉1、2，可以啊，打 BOSS 还可以。哎呀，我们那个20个剧场币如果不亏的话，我们今天就可以搞定啊！不亏，然后赚回20个啊！这一关是什么情况？之前没有出现过啊。有哪些僵尸他也没写。这一关的话必须要选那个电力红掌啊，其他的无所谓。我们这里要打 BOSS 还是要打普通僵尸？打 BOSS 啊！哎呀，那要其他东西都没选不知道搞得定搞不定啊！电力红掌中这里，然后电击蓝莓不过中文版电击蓝莓有可能它的攻击力没有国际版的那么高啊。行吧，开始吧。我这里有没有那个缠斗突击队？问题不大啊，可以直接种在那个天上的。这啥情况？啥情况？战斗好激烈啊！搞定了啊！丢！之前的话，我们挑战的那个都是功夫世界的那个武僧僵尸吧。然后这里的话，挑战的是天空之城的。再来啊！还有3次，这次就不要退回去了，好吧？1、2、3，还行啊。然后来到起点又可以获得，下面还可以走2次，2个都是6就好了。1、2、3、4、5、6，可以啊。这里还有几步可以获得这个熊果啊？1、2、3、4、5、6，来个6、3。1、2、3，又后退，我的天！别后退啊！又石头捡了不？还好，又前进。这来来去去的啊！这个算了，我们现在已经没有勇气了。平还行。我们现在有几个？77个，刷一下吧。本来我们今天可能都够了啊。我们买一个那个熊果，这个啊，这样的话我们就有9个熊果的碎片了啊。我们只需要再获得1个碎片就行了，明天应该1天可以搞定啊。无论干什么，明天就可以把这个熊果解锁了，就差一点点了啊。然后我们这里的话，超 Z 联赛，哎呀，我被降级了呀！我每天都玩居然被降级，那就说明有人花钱买次数了啊！这里今天还玩不了啊。那行吧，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啊。明天我们就来解锁熊果，然后过2天的话，我们就可以解锁那个金绿美女屋了。这样的话，这个春节啊，我们大概解锁了植物战士7、8颗有吧？但是虽然解锁了7、8颗，但是还有很多没有解锁啊，继续加油啊！那行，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喽，拜拜。